进来吧，小月还没起床。从来不谈恋爱的人，谈都不用睡觉的呀！啊，你们不用管我，慢慢玩啊，我退出。 你先坐，你自己开车回来的。啊，呃、对。开夜路多危险，下次不许了。又没有急事。好。坐吧。哎，不好意思。坐吧。之前说好要带你去看婚房的。 婚房不会跑，我也不会跑。今天正好贴主卧的墙纸，我想让你去看一看，你喜不喜欢？哦、oh,，对了，新床也到了。嗯、呃，客厅具体是什么情况，林叔没跟我讲，我也不是特别清楚。我们可以去了再看。不过林叔说，我们两个这么喜欢安静的人，客厅的作用并不是很大，书房和卧室比较重要。 现在最重要的是你的早饭，想吃什么？早饭啊，那天吃的那个淡奶星星就挺好的。呃，那天是家里没东西了，我才给你吃的。没关系，我挺喜欢的。好，等着。 这是你的房子，我爸爸留下来的房子、啊，正在装修呢。婚房得等到你们办完喜事才能住进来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你带我参观一下吧。 这间书房以后就给你用了，我用另外一间。嗯，这什么、啊？我让人刻了你的名字盖在这上面。干什么用的？请柬要用套色木刻水印做出来，让你先选字体。嗯。你们家最习惯用什么？ 家里的老人比较崇尚唐风，喜欢周正的楷书。嗯，楷书四家只有赵孟俯是元代人。既然大家都喜欢唐代，那就从剩下三家里面挑。颜、嗯、真卿的字我挺喜欢的，不过他算王死，会不会不太吉利啊？毕竟是喜事。嗯、算了，流体。 流体太过严谨了，好像不大适合订婚请柬、嗯。既然排除了前三家，那就用最后一个吧。嗯，订婚请帖的字体都能纠结成这样，我能想象你们结婚得有多麻烦。十一，你现在有空，跟我去试一下礼服。啊，去试试吧。 好，这件衣服很适合你，它就应该为你而存在。袖口的装饰可以拿掉，美人不必过多装饰，极简才是上上之选。试下一套吧，你等我一下，我想下去一趟。 你怎么下来了？我还想着等你换好了衣服上去找你呢。好看吗？好看。进来吧。大哥，你们来了。听说你今天跟大嫂过来看婚房，之前没有见过大嫂，所以特意来拜访一下。大嫂，我是文川。啊，你好。 这是我妻子童佳人，你好。你们兄弟俩也难得聚一下，留下来吃晚饭吧。我去准备。好。十一，你接着上去试衣服，你们在客厅等我吧，我去帮一下林叔。嗯。 扶我再回去调整一下。等到了镇江，我拿到周家就给、嗯、你吃。嗯。你刚才说你们不仅是同事，还是校友。嗯。他比我聪明的多。我还在念本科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拿到博士学位了。嗯。我哥可是智商一百九的天才，十七岁的时候就读了大学，十九岁。 就拿了博士学位。不过据我所知，吉尼斯世界纪录智商最高的人可不是我哥，还有一个十五岁就拿了物理博士学位的。十一，嗯，你给我介绍一下你是怎么保持身材的？哦，我不怎么保持身材，我现在每天跳操到半夜，早上做瑜伽，主食我都不怎么吃了，但是还是没有成效。嗯。 小心外婆被你挑出心脏病。我事先约好了朋友，你们慢慢吃，我先走了。我送你吧。不用了。 吃这个吗？嗯，我刚才吃这个，特别好吃。 这么晚了还不去休息啊？这个你写的？哦，我之前没事的时候写的。嗯。你读过？嗯，全篇都读过，《上林赋》<唉>。这个送给我好不好？你如果喜欢的话，我再认真给你写一份吧，值得我之前随便写的。不用了，我就要这个。好吧。 订婚准备请柬，真是有心了、啊。嗯，字儿不错。他写的。啊、哦，订婚宴定在下周六。我问十一要女方亲属的名单，他说只需要叔叔阿姨两位到现场就可以了。嗯，别人家都只办结婚的宴席，都要登记下来，以后要回礼。如果我们连订婚宴都要请亲戚朋友的话，人家带不带礼物啊？不带吧，人家不好意思。 待着我不好意思。我们家十一啊原来是一点都不懂什么人情世故的啊，遇到你以后啊，变了。和他无关，是我的想法。周家会准备回礼的，比起来宾送的那些价值，只会多不会少，所以大家就不用担心了。还是算了吧，我们就按照你们家的习惯走一遍过场就好。这个我同意啊。 我和十一妈妈作为女方的父母，那是一定要去的。其他亲戚嘛，就等结婚时候再去吧。啊，我觉得还是得看规模的大小吧。那如果规模大的话，我们女方家就去两个人显得不太重视吧。啊，对了，小陈，你们家准备把那个订婚宴在哪办啊？要办几桌？哦，目前是十六桌，不会在外面办了，就在家里办。好好<唉>、啊啊 他们家人有点多，我们家没那么多人，也没那么多亲戚。啊那这样吧，要不咱们把那个叔叔一家人叫上，再加上你爷爷奶奶，我们凑一桌，对，这样不失礼吧？其实万事随你们，不用在乎我们家这些老规矩。这方面其实我也挺头疼的。哎呀，谁家没个头疼的事儿啊？我想啊，你们家可能就是因为人多，所以事情会特别多一些。 哎，老师有你那么说话的？有说那个未来女婿家事情多呢，真是的。这不闲聊吗？啊，对了，那你们聊，我我去给你叔打一电话。嗯、哎呀，羡慕吗？这就是长子的订婚宴，比我们结婚还热闹。你大哥结婚，你不该高兴吗？高兴，你呢？ 作为弟妹，你不应该准备份大礼吗？我爸妈已经准备了。怎么样，紧张不紧张？嗯，还可以。呀，不像真话。啊。主要是想着要去他们家。 脑子里先出现的是他妈妈的脸，就有点害怕。哎呀，婆媳关系是亚洲文化的永恒主题，社会新闻常见的导火索，连我们的大美女也不能免俗啊！嗯、不灭火就算了，还添油加醋。这种事儿我们也没法灭火呀。不过你们以后住上海，他妈妈在镇江，一个月见一次差不多了。 不怕，嗯，有道理。其实我最紧张的是，我马上就要和他住一起了。马上，明晚，你们懂吗？懂呀。所以我特地赶过来陪你，给你壮壮胆。哎，同住这种事儿，伸头一刀，缩头一刀，躲不掉的。没想躲。 我们又不是地下情，有什么好躲的？哟，看来不是很紧张嘛，是期待，甚至有点悸动。哎，哎，不过说老实话，你们俩到底到哪一步了？对对。啊？你俩到底谁有问题啊？ 我觉得是周真晨有问题，那必须是周真晨。啊、我们家十一哪兒哪兒都好，心理健康的很。别闹了，没到合适的时候。也有可能是我们家十一的问题，不能单方面的管人家。嗯，两周同住很有必要。我跟你讲，男人实用性最重要。赶紧的吧，十一，嗯、别整些虚的啊。嗯嗯嗯 穿这了还害羞啊！我找这双鞋的袋子，去他们家最起码带一双高跟鞋，一双平跟鞋，一双运动鞋吧。啊，对了，你们觉得要带雨鞋吗？他们家不是住在深山老林吗？要吧，万一路泥泞不好走呢？嗯，他们家通公路啦。哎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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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林叔呢？ 哎，林叔跟我哥去新房了，让我先来接你，先去录音棚是吧？对，上午有个录音。哎，我听我叔说，你们这个录音是每个月都有啊，都是什么有名的配音演员和电台主播去做公益捐款啊？是啊，做了三四年了，我们就当老朋友聚会，凑在一起玩。哎，但是录音怎么做公益？啊？ 我们有固定的听众群，可以做一期节目，中间插播公益广告，或者有时候比赛，一个人代表一个项目，谁赢了这期节目的赞助商就会把赞助费捐给那个项目。啊，有技能就是好，做好事儿都没有渠道。先上车吧。 要不直接上去给他个惊喜呗？工作的地方也是私人生活的一部分，没经过同意上去太冒犯了。我先走了，再见。辛苦啊！啊啊！东市最漂亮的女生。 看起来归宿很不错啊。只要他喜欢，没有什么比这个更重要、嗯。红尘，自有痴情种啊。你来了，快去，好好表现啊。我来吧。谢谢。 你什么时候开完的会啊？嗯，一个小时之前。一个小时？嗯，那你到这儿多久了？到了能有三十分钟了吧？你不是说你的等待习惯是提前十五分钟吗？如果是等待未婚妻的话，等待的时间可以翻倍。嗯、上车吧。嗯。